二哥，无论如何你不能去。宜真出事了，我必须得去看他。二哥，今日你贸然登门，明日满京城的人都知道你和王姑娘有私情，更何况二哥以为永顺侯府会让你进门吗？二哥，你若信我，便叫我去看看宜真姑娘。元娘，你帮我看她，帮我。二哥放心。话说回王宜真这一头，当年谢家来提亲，他满心欢喜，以为与他结亲之人是谢之言。待到下聘那日，他偷偷去瞧，才发现竟是谢之让。当年的镇国公府门庭轩赫，权势滔天，哪由得他说换人便换人，说不嫁便不嫁的。王宜真心都要碎了，却不得不顺从。后来谢家先世子谢老太爷相继过世，谢之让有孝在身，婚事一拖再拖。等谢之让好不容易脱了孝，谢家又遭重创，挂了多少年的镇国公府的牌匾，说宅变宅，改换为宁安侯府。直到去岁，两家再次商讨完婚之日，一道圣旨将远在江南的江密同谢之让绑在了一起。也是那日之后，他和谢之言死灰复燃。可是他的亲事被一拖再拖，如今已经是21岁的老姑娘。近些日子，家中好不容易为她寻到一门亲事，自是想让她赶紧嫁人。可王宜真同谢之言郎情妾意，哪肯就这般嫁给他人？她日日哭，夜夜闹，求了母亲许久，才求得根据南苑春猎的机会。可她没想到谢之言没去，她实在没办法了，情急之下才写了那封信，托谢之让交给谢之言。永顺侯和王夫人本不想逼女儿逼得这么紧，却不料张家那边有催促之意。王宜真已经21了，再拖下去便更难嫁人。永顺侯犹豫一番，答应了张家。消息传到王宜真耳旁，她面无表情地在床上哭坐一整夜。推开旧衣那扇门，第二日，她从衣柜中翻出3纸白绫，上吊自缢。我在故梦里等故人，已等过了前世和今生。等来了有缘却无分，你为我可一去永恒。我为你倾尽这余生，那年春风是我的心跳。江密是宁安侯府的世子夫人，更是锦衣卫指挥使的嫡妻。无论如何，永顺侯府得给他这个面子，但他心中到底有气，将人晾在花厅晾了好一会儿。江密自然知道这是永顺侯府在给他摆脸子，他没说什么，只是安静坐着。王夫人，恋爱情况如何？尚可。世子夫人既然直说了，那我便不同你绕圈子。无论你今日是为何而来，我王家都不会将姑娘许配给你们谢家的。若你有这念头，那便请回吧。我女儿还躺在床上，我实在没心思同你闲话。王夫人既然来见他，那便说明王宜真已经脱离危险。只要王宜真没事，那便万事好商量。宜真姐姐没事，那我也就放心了。今日这种情况，我本很不应该来打扰的，但一则宜真姐姐的事儿到底同我二伯哥有关，二则一家有女百家求，加上宜真姐姐又是那么出挑，我家长辈实在很担心轮不上我那二伯哥，便叫我特意来跑这一趟。王宜真年纪大了，实在是很难挑夫婿，只剩下别人挑她的份儿。这一点两家心知肚明，抬头嫁女，低头娶妇。别人家对王宜真挑挑拣拣，王夫人心里不是没有气的。此刻江密将姿态摆得极低，便是给足了他们脸面，王夫人便也没有那么抗拒了。谢家诸位亲长抬举了，我家贞姐儿倒也没那般出挑的。我今日前来是有说亲之意，说实话，一开始我那二叔二婶是不同意这门亲事的，还是二哥他跪了一宿，以死相逼，二叔二婶这才松口的。您瞧，这二人心心相印，我们怎好做那棒打鸳鸯的恶人呀？我那二伯哥待宜真姐姐这般真心，若他二人成亲，他一定会对宜真姐姐好的。而且谢家有男子40无子方可纳妾的家规，您便不用担心会有妾室妨碍宜真姐姐的心情。王夫人最怕此事是自己女儿剃头担子一头热，此刻听谢之言并非那负心薄幸之人，一时有些异动。你说
你二叔二婶原先不同意这门亲事，即便我将我儿嫁过去，得公公婆婆不喜也是不好，既给自己添堵，也是给你二叔二婶找不痛快。他们心肠软和，既然答应了二哥，那便不会为难怡珍姐姐的。而且谢家家风如此，断没有苛待媳妇儿的做法。您瞧我便该知道，谢家长辈都是宽厚之人。我知晓您是担心怡珍姐姐的身份，但自家人都不在意，叫外人说几句闲话又如何？日子是自己过的，好坏冷暖只有自己知道。若得了好里子，面子损失2分又如何？况且有我家世子在，没人敢正大光明的嚼舌根的。王夫人，我家是真心求娶您的掌上明珠，我只是祖母派来的先锋兵。若您今日允了这门亲事，自是要将礼数全都做足，不会叫怡珍姐姐受一丝一毫的委屈。母亲，女儿求您了，便允了这门亲事吧。你怎么下床跑这儿来了？母亲，您就答应吧，母亲。我答应有什么用？该问你爹爹答不答应才是。少夫人，我爹爹一定会答应的。您稍等片刻。珍姐平日不这样的，今日或许是鬼门关走了一遭，脑才未清醒，失礼了。怡珍姐姐是性情中人，况且都是一家人，没什么失不失礼的。自此尘埃落定。王谢两家婚事敲定，江蜜便同二夫人一起紧锣密鼓的准备。其实本不应该这般急促，但念及王仪珍和谢之言都年纪大了，礼数便走得快了些。过些日子便是纳征。元娘，这聘礼也太厚重了。当初让哥娶你也不过如此，你是世子夫人，是宗妇，何该比他更体面的？二婶娘，都是谢家媳妇儿，没有谁要比谁更体面一些的。我在家中事事顺遂，长辈疼爱，夫君体贴，已经是最大的体面了，不必在这等事情上寻面子。这份礼我是比照当初给我娘家的那份聘礼单子拟的，原是想拟个差不多的，但想着我同夫君是陛下赐婚，皇恩浩荡，不敢逾越，便做主减了几件。这几样便不要送去了，他是个出挑的，若和你一般，没得让下人觉得你二人在别苗头。怕是老夫人对王仪珍自戕一事心有成见。仪珍姐姐直率刚硬，二哥哥却是个性子和软的，二人岂不是天作之合？你是宗妇，他是心腹，这是礼数。祖母，仪珍姐姐样样出挑，正是说明您眼光好啊。当初您想聘她做谢家妇，一挑便是个这般好的姑娘，谁不夸您目光老辣，独具慧眼呀？仪珍姐姐自戕是刚烈了些，但这也正是因为她一心一意待二哥呀，正是她将二哥放在心上，一时钻了牛角尖，才会做出这等傻事啊。所以祖母，您实在不用担心。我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左右都是你们这群孩子的事儿，我老了可懒得搭理你们。他就是个刀子嘴豆腐心的主，我们这群孩子没祖母在旁边指点着，那可不行的呀。祖母这一辈子见过多少大风大浪，有您指点着，我们能少走多少弯路呢？您不搭理我，我好生伤心呢。黏糊糊的像个什么样子，亏你还是世子夫人呢。那在祖母面前我还是个孩子呢。怪到这位不离俗世的老神仙也宠着江蜜呢，不管是吃的穿的还是用的，好东西流水一般的送到军景轩。这么多年了，府上谁有这个待遇啊？元娘，你这说话的本事可真是了不得，我呀是学不来的，在你祖母面前也惯来不得脸。日后等你二嫂嫂进了门，她有个什么做的不妥当的，你得提点提点她。二婶娘，您这些年为谢家开枝散叶，有个什么琐事您也打理得妥妥帖帖，祖母知道您是妥善的人，不需要多说什么的。至于仪珍姐姐，她是我二嫂嫂，又比我长几岁，该是她提点我才是。纳征之日，家中安排谢之让作陪。谢之让一直躺在床上磨磨蹭蹭，不愿意动身。他不想去，是因为当年给江蜜下聘，他并没有放在心上。
那时候的他嫌亲自去江南太麻烦，只冷眼看着家中准备着，自己没过问一句。可是而今他对江蜜情根深重，开始后悔当初没给他一份该有的体面。他没给江蜜亲自送过聘礼，却要陪着家里人去给未来二嫂下聘，他对不起江蜜。可这些话他说不出口。夫君，你怎么还不起啊？今天是二哥下聘的日子，你别迟到了。有他一个人去还不够啊，叫我做什么？不想去啊。夫君，我们说好的呀，你怎么能出尔反尔呢？谁说好了？我可没答应。这是祖母交给你和我的任务，我是想着你不会拒绝才答应祖母的，你为什么不去啊？夫君，夫君，你理理我呀，夫君，洋洋哥哥，你理理我嘛。真要我去？你是家中世子，当然要去呀，这是给怡珍姐姐的体面。而且你去了才能告诉那些说闲话的人，咱们谢家不在意那些陈年旧事啊。好，我去。谢家准备了一长串聘礼，由谢二老爷和谢二夫人领着，谢之言和谢之让兄弟俩陪着。王家人见谢家这般给面子，自是高兴，一时之间主客尽欢。下完聘礼，王家便该为王仪珍准备嫁妆。永顺侯膝下只有这一个女儿，自是疼宠。平日里他再是气恼女儿，此刻也为她准备丰厚的嫁妆。母亲，我知道您和爹爹是心疼我，想让我风风光光的出嫁，但准备这么多嫁妆，实在很是不妥。有何不妥呀？母亲，您想，去岁谢指挥使娶妻时，世子夫人陪嫁了64台嫁妆。我方才在院子里粗粗看了一眼，便知父亲母亲准备的要比64台更多。她是世子夫人，又是陛下赐婚，我不好越过她，下她脸面的。准备48台便够了。那江家小门小户，家底不丰，自是准备不出什么像样的嫁妆。宣爵之家一副嫁妆到底是单薄了些，如今到你这里，便是连一副都不准有了，也太委屈你了。母亲，我有什么委屈的？我自是知晓父亲母亲疼我，若外人说闲话，便叫他们说去吧。左右日子是自己过的，风言风语有什么打紧？明面上要挨那位世子夫人一头，但私下里该多补贴你一些提己银子，我多给你准备一些田产和铺面，嫁妆多了，你才有底气。王家母女的这番心思，江蜜自是不知道。此刻她正僵坐在椅子上，应对那不怀好意的三夫人呢。哎呦，元娘，莫要怪我多嘴，我实在是为你而不平啊。按道理你是宗妇，是世子夫人，一切吃穿用度都该比其他几个妯娌高才是。可你瞧瞧送去王家的聘礼，像样吗？那么厚重的礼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严哥才是这侯府世子呢。你二婶这事儿做的实在是不对，这不是明晃晃的打你这世子夫人的脸吗？不过话又说回来，他是长辈，你是小辈，有些话你确实是不好说的。说到底，你只是世子夫人，这通家管事儿的该是你婆母才是。可你婆母那个性子，若是你婆母出面，也不至于让二房下了你的脸面。你是个贴心人，若我有你这样懂事的儿媳妇儿，是万万舍不得叫旁人这般作践你的。你如今这般，我虽是做婶娘的，心里也实在是心疼呢。这一番话说的情真意切，说的连他自己都差点信了。他自己日子不好过，便也见不得别人有好日子过。对付这样的人，就该和他炫耀自己过得有多好，都不必再说什么，他自己就要把自己给怄死了。三婶娘，送给怡珍姐姐的那份聘礼单子是我拟的。
这怎么可能呢？妯娌之间哪会真的和睦友善？不都是非要争个高低的吗？那王氏是永顺侯的掌上明珠，出身本就比他高，聘礼还给得这么厚重，他就甘愿被那姓王的骑在脸上？我拟了单子给祖母和二婶娘过目，他们看了单子又捡了几件，说是不能越过我去，这是礼数，可见家中长辈都是疼我的，并不如三婶娘说的这般。是吗？至于管家一事，是婆婆想锻炼我，才将这通家管事的活计交到我手里，也是我有福气，嫁给这样一位体贴的夫君，既有公爹婆母疼爱，祖母看顾，还有您这位三婶娘心疼我，可是叫我掉进了福窝呢。三婶娘实在很是不必为我担心，江蜜和她一比，自是哪哪都比她强，就连那个老不死的都将她疼成了眼珠子，什么名贵的布料、精巧的首饰都往她院子里送。自家院子是被水淹了，还是被火着了？3天2头往我这里跑，闲的没事就把自己丈夫拴牢了，再敢往赌场跑，我便砍了他的腿，扔去赌坊喂狗。以后再有那没事找事的上门来，就给我打出去。你同他生什么气？只要过得比他好，他自己就把自己气死了，和他置气不值当。好，不生气，以后他再来找你，便将他拦在外面，只说是我吩咐的。这是什么？阿米，我来给你下聘。这2枚簪子，一枚是杨之玉的，一枚是我亲手雕刻，我以正气之位向你求取。杨之玉通体温润，白净无瑕，其上花纹繁复，瞧着便是大家之作，这是体面。而谢之让亲手雕刻的木簪，木料是名贵的紫檀，一刀一刀，刀刻却笨拙，这是心意。阿米，你可要嫁我为妻？结发为夫妻，恩爱两不疑。这是一把缠枝牡丹纹木梳，密密梳青丝，绵绵共白头。而后是一对垂珠耳环，赠卿双明珠，明我区区怀。还有白玉同心结、双喜同心锁、和田玉如意、牡丹嵌珠戒、血玉东珠镯、金香宝香囊，一样样一件件，皆是情深意重之物。最后一样，寿山石印章，这是我的私印，以后我的字库、护卫、牙兵都交给你。哭什么？待你不好你要哭，待你好你也要哭，你怎么那么爱哭呀，乖乖？那我心里感动呀。阿米啊，我知道察言观色、嘴甜哄人是你幼时生存下去的手段，但你如今嫁给我，便再不用担心有人欺负你，想哭便哭，想笑便笑，想闹便闹，不管你想做什么，我都给你撑着，无论你什么样子，都是我爱的江蜜。夫君，我也心愿你。好，那我们便是两情相悦，天作之合。晚风浊酒醉上，花开昨夜晕染明月下。他愿修行神仙下凡落水家。风吹帘动窗棂，外面星火不疑火桥上。云游四月八花，折起来融化。谈远别呀，谈着花，我手软放不下。莫怪仙人独花凡人的大好。谈云谈月谈情长，须臾比别于那。何为人间是与非的瑜伽？
吻痕浊酒醉上，花开昨夜月让明月下。他云书信水仙，茶饭了谁家？风吹帘动窗棂，外面星火不萤火袈裟。月有四月八号，舍尽了荣华。看云别呀，看这花，我心来放不下。莫怪仙人度化凡人的大谎。叹云叹月叹清茶，夜月比别于那。可问人间是与非，真与假。叹云别呀，叹这花，我心来放不下。莫怪仙人度化凡人的大谎。叹云叹月叹清茶，夜雨比别于那。可问人间是与非，真与假。谢之让近来春风得意，如花美眷在侧，每日不说乐呵呵的，至少性子耐心宽和了不少。跟在谢之让手底下做事的锦衣卫不由热泪盈眶，由衷感激少夫人用柔情炼化了他们的指挥使。一时之间，北镇抚司上下一片和乐。唯一感到郁促的，恐怕只有屈怀英。自石松兰不辞而别之后，屈怀英便陷入萎靡不振当中。近来更是因为家中长辈催婚而感到万分不耐。花儿被吸走了你啊？兰儿已经走了158日了，也不知道她吃得好不好，睡得怎么样，她母亲的身子可还好，也不知道她一个人有没有受委屈。萨拉，你说她一个人能去哪儿呢？她怎么就一声不吭地走了呢？我爹那个老东西，凭什么赶他走？要不是老祖宗骗我，他不会走的。萨尔，我想他了。然后呢？你要娶她，还是要她做你的外室？你父亲那里要如何？你家老祖宗那里又要如何？他们若执意不肯你二人在一起，你又要如何？即便他们愿意退让一步，让他做你的妾室，你未来的妻子李氏可能容他，你该如何处理他二人之间的关系？哪怕这些事情你都能处理好，可实是他愿意给你做妾吗？他愿意没名没分地跟着你吗？而你一个口口声声说念他爱他的人，甘愿这样折辱他吗？怀英，你什么都不做，哪怕明日时事从你身旁经过，你都不能抓住他的手。游子渔火就赎回短暂的希冀，换取望头顶。我也曾是你这人海，义无反顾向你奔来，坠入深渊不知悔改，这种满身残骸，偏偏你还只剩是爱。我知道他在哪儿。你找到他了？他在哪儿？我一早便知道，只是未曾告诉你。谢萨尔，你我兄弟多年，你就和他们一样瞒着我吗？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没准备好，即便是我告诉了你，又有什么用呢？起来，别装死。我腿麻了。谢萨尔，上次陪你听讲角，你家小娘子腿麻了，你可不是这样对她的。皮痒了找你爹去，别上我这儿来照抽。得意什么？就你有娘子呗。等我把兰儿娶回家，我看你还有什么好炫耀的。想好了？想好了，我一定要把兰儿娶回家。行，你自己想好便行，如果需要帮忙来找我。那必须的呀，咱俩可是一起逃学喝花酒的交情，我不找你找谁呀？那花酒是你喝的，我可没喝。哎呀，只是去青楼喝酒，又没做别的。谢三儿，你这么怕你家小娘子呢？你不怕时事？
哎，那禅溪真人找的怎么样了？他云游四海，行迹飘忽不定，每每收到消息，我们的人赶过去，他便已经消失不见了。我觉得他应该是知道我们在找他，故意躲着我们。哼，这一通狗屁倒灶的烂事儿，倘若换作是我，不想掺和进去。先找着吧，再派人去找几个道行深一些的道士来。至于禅溪真人那里，他躲着我们不要紧，只要不要让太子和曾家先我们一步找到他便好。说他真被太子的人带走，别让他活着入宫。回望来时的天空，陷入多少几何？是泪之中的痛，万里不。我。兰儿，见字如面。其实我来也没别的事儿，只是好想你。可是怕你生气，怕你不想见我，我还是想娶你，还是想和你在一起。我没有娶妻，也没有纳妾，更没有外室通房，所以你能不能等等我？等一切尘埃落定，等我从国公府单立出来。我知道这很自私，可是我卑劣的想让你等等我，等我来娶你。人世相爱怎会无缘，山海各两边，可叹相思怎会两难全。这浑人硬了多少年了，最近不知是吃错了什么药，竟然不要脸的同他痴缠起来。初时他还有些生疏，他刺他2句，他便僵着脸要跑，后来居然能对他的冷言冷语装作听不见。今日是好声好气的和他说几句，明日是不知拿个什么小玩意儿过来给他解闷。这一天天死缠烂打软磨硬泡的，便是个石头也该软乎了，更何况侯夫人呢？这人生像梦游，时光不为少年留，青春急忙的逃走，留太多爱恨情仇。我喝着消愁的酒，被现实讲的咳嗽，像是提线的木偶，命运缄默，东奔西走。这厮莫不是有高人指点？他哪里知道这些不要脸的手段全是从他儿子那里学来的。半生江湖半生酒，半生飘零半生愁，半生苦痛在心头，半生眼泪为谁流，半生无奈半生忧，半生等待无人候，半生风雪染白头，今生酸甜苦辣一场够。这么舍不得我啊？就是这么舍不得你啊，真讨厌！为什么要让你们大清早的去上朝呀？阿米既然舍不得我，
那就不去上朝了。不行的呀，怎么能不上朝呢？快去快去，莫要迟到了。既然你醒了，那就亲我一下，亲了再走。那不行，我堂堂世子夫人哪里能直接亲你呀？你要和我买啊？那要拿什么和你买呢？要一串糖葫芦吧，一串糖葫芦换我亲你一下，你可不亏哟。好，那可否请世子夫人提前预知呢？云外青山袅袅，舟儿轻轻摇。买一赠一，我好吧，快去吧快去吧，你的世子夫人还等着你的糖葫芦呢。宁安侯居然在这儿，这可真是稀罕事儿，而且这个点儿了。爹陈安，他和侯夫人分居多年，在这府上早已不是秘密。这是他这么多年以来第一次回到昭辉院过夜，竟叫儿媳妇逮了个正着，可不让他尴尬。娘，我同夫君提过4子一事，我瞧着他是不甚在意的。他说这爵位本该就是大哥的，倒也不必过继，直接将世子之位传回给淼哥便是。此一事到底是委屈了你，你放心，即便将来真是淼哥儿袭爵，他也是要将你当作亲娘孝敬的。娘，我不委屈的，淼哥是个听话懂事的孩子，他待我这个婶婶自也是孝顺的，我不必吃生育的苦，便有淼哥和婉姐这么2个好孩子孝顺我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元娘，你能想开便好。夫人，少夫人，五姑娘她怀有身孕了。谢文珠怀孕了，她不是因为和太子有私情被关进尼姑庵了吗？当初家中长辈知道这桩丑事，老夫人命嬷嬷给谢文珠验身，当时她尚是完璧之身，那这孩子便是她在尼姑庵中怀上的。太子，倘若真是太子的，那谢家恐怕是要生乱了。五姑娘人呢？她此刻正和3夫人一起在上房，你先回上房，让老夫人安心，我马上过去。玉金，你立刻去北镇抚司寻世子，让他速速归家，切莫走漏风声。还有，让方护卫去军警轩等我。是。娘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你去，你要当心，保护好自己。娘，您放心吧。少夫人，方护卫，你立即去查五姑娘在尼姑庵中都和谁有来往，再将庵中之人控制起来，务必不能让消息走漏。另外，你再派人在城中盯着，一旦有散播五姑娘有孕一事的苗头，立即掐断。宁安侯府配有护卫，其中有1位护卫长和2位副护卫长，新护卫和方护卫便是这2位副手，前者保卫江密，后者则控制着宁安侯府自己的暗桩和情报网。福东，拿着我的小印去让管家关门，不许家中奴仆随意走动和进出。厚重的乌云席卷而来，将明媚日光尽数遮挡，到处都是阴沉沉，要变天了。祖母，都是谢家的女儿，我们家的地位还比他们家要高，凭什么谢文轩能做太子妃，我不能？你住口！我腹中的这个是太子长子，是太孙，有他在，我能保谢家上下3代荣华。妹妹怎么确定这腹中胎儿是男胎还是女胎？元娘，这世间怎么就有这般寡廉鲜耻之人？
但凡和他私通之人不是太子，便是怀了身孕又如何？他也能狠狠心把谢文珠拖出去沉塘，或是一碗猛药灌下去，至多留他一条性命。那个杂种却是无论如何都不会留下的。可偏偏那个人是太子，太子妃嫁过去2年，肚子毫无动静。可是随着他底下弟弟们年纪渐长，太子怎能不急？谢文珠就是拿准了这一点，祖母不必一口一个陈塘的，这是太子第一个孩子，就算不是儿子又如何？他的存在至少向朝中大臣证明太子于子嗣之事上无碍，能稳定人心，如此重要。祖母，你不敢强行令我落胎，妹妹怕是癔症了。这孩子的父亲分明就是那山上的一位猎户，怎的就攀上太子了？混淆皇室血脉可是重罪。你瞎说什么呢？妹妹且瞧，你腹中孩儿的父亲不正在外面？珠儿，你不要我了吗？珠儿，这是杀头的大罪，你不要再和我置气了好不好？都是我的错，你和我回去吧。珠儿，哪里来的田舍奴？我不认识你，滚开！珠儿，你当初在山上不是这么说我的，那时候你还叫我夫君，叫我陈郎，你如今怎么就装作不认识我了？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祖母，我见五妹妹挺着大肚子回来，生怕她叫人欺负了，我又怕她受了欺负不肯说，便连忙叫人去尼姑庵查，一查才知五妹妹在那山上和一位猎户结为夫妻，方护卫去的时候，正巧碰上心急如焚的陈猎户呢。一听他是在找五妹妹，便立刻把她带回来了。五妹妹聘则为妻，奔则为妾。你若真心实意要同陈猎户在一起，你该叫他亲自来侯府下聘娶你才是啊！你胡说八道！我腹中的孩子是太子的，他是太孙。江蜜，原来是想往我身上泼脏水。不愧是小门小户出身，竟使出这样下贱的法子。他的名讳岂是你配喊的？谢之让，你就不怕太子治罪于你？好好一个名从你嘴里吐出来，倒叫我恨不得再改一个。左右也是个杂种，死了倒是一了百了，全家还能落个清净，剁了吧。不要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，殿下会杀了你们的，殿下会杀了你们的。太子殿下来了。殿下，您总算是来了，珠儿害怕。好了，珠儿不哭，珠儿不怕，有姑在，他们不敢对你如何。谢指挥使谋害皇嗣的罪名，你担得起吗？哼，殿下，您这等金尊玉贵之人，头戴青巾，总是不好看的吧？你什么意思？草民见过太子殿下，珠儿腹中的孩子是草民的，珠儿一时鬼迷心窍才欺瞒于您，千错万错都是草民的错，还请殿下饶过珠儿，所有罪责由草民一人承担。到底怎么回事？殿下，珠儿只有你，他骗人的。珠儿，难道那些山盟海誓都是假的吗？这明明就是你我的孩子，你为何要说是太子的？珠儿，你不能骗人啊！你给我闭嘴！你说孩子是你的，你如何能证明？我知道他后腰上有颗红痣。他一个外男，如何能知道？你能说出我身上隐秘的特征，并不能说明什么。说不得是某些别有用心的人买通了我身边的丫鬟，而后叫你在大庭广众之下往我身上泼脏水。有太子殿下珠玉在前，你们凭什么以为我会和这田舍奴在一起？说不得是你一个人在尼姑庵中寂寞，太子又不经常去，便找上了这猎户，左右吹了灯，闭了眼，也看不清谁是谁。又或者是你日日夜夜向这猎户索取，好怀上身孕，以博得一个离开尼姑庵的机会。殿下，自从我被他们关进尼姑庵，我是饭也吃不下，觉也睡不着，不如3尺白绫了却余生。可是那日殿下来看我之后，一切变得不一样了。您待我那般温柔体贴，我便觉得这日子有了盼头。当我知道怀上殿下的骨肉时，欣喜若狂。我知道殿下一直想要一个孩子，我为自己能帮殿下的忙而感到高兴。可是殿下，您居然不相信我，不相信这个孩子是您的。殿下，您说他腹中的孩子到底是谁的呢？当初谢文珠用尽手段将书信送到他手上，他知道这个女人念他想他都是假，借着他从尼姑庵出来才是真。可那又如何？在神佛菩萨面前同人欢好，亲手脱下这层清规戒律克制禁欲的海清，
这便足够吸引他。他去尼姑庵看谢文珠，9分是为子，只有1分是疼惜。但他方才说的对，朝中百官、东宫属臣都盯着太子妃的肚子，即便有一个不是太子妃生的孩子，那也代表他有后了。所以谢文珠腹中这个孩子必须是他的。本宫见他一个人在山中过清苦日子，心中不忍，便派人在那处日夜伺候。他是什么情况，我比你们更清楚。你休要污蔑本宫的侧妃和长子。殿下既要将这青巾戴到头上去，那便戴吧。谢之让，你真当以为本宫不敢杀你是不是？殿下怎么会不敢？殿下可是东宫太子，一国储君，都是微臣的错，还请殿下恕罪。他就不明白父皇为何要宠信这么一个小人。待他继承大统，第一件事就是把谢之让关进大牢，让他好好吃吃苦头。至于第2件事，殿下既然要纳他做侧妃，那便回去同陛下禀明情况吧。不送。本宫自是要将这喜讯禀报给父皇知道的，带走。过几日，本宫会派人迎娶侧妃，还望诸位配合。你既一心想要嫁给太子，我拦不住。这日后莫要回家诉委屈，我不会管，也不会叫他们管，全看你自己能不能斗得赢太子妃。